记得是影像哦，因为呢那两张图是影像哦，所以你要用不是用开启啊，因为很多同学用找不到，哎，用开启不对，一定要新增进来，新增影像档案，新增影像，接下来的话呢去找到我们放图的位置，那我们放的位置都是 C 碟的 Web 02，所以以后存好的档都在 Images 里面，找到0205跟0206这两张图。还有一个重点，一定要选择下面这个地方，好，插成新的画格哦。如果你没有做这个动作呢，它就会叠在一起。如果你用这个的话，按开启有没有？它就变成怎样？一个画格而已，没有第二个画格，因为呢，它就把这两张图呢叠在一起了，有没有？叠在一起不对，一定要记得哦。插成新的这个地方有没有？新增影像，选取0205跟0206，选择插成新的画格，按开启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就会有123，可是我们一不要嘛，把一的画格删除，好，这样就可以预览一下，哎，这样就完成了，只是说跑太快了，有没有？这个可是题目里面呢，哈，他还要求就是说呢，速度为每1到 1.5 秒之间闪动一次，所以呢这个地方闪太快了，有没有？其实这个位置互换的速度可能那个版本旧的没有提到这个问题，就是说新的版本要你怎样切换的速度呢，一定要超过1秒钟，所以如果我今天要设定1秒钟的话呢，最后一件事就是把这两个画格选取起来，选取起来之后的话，按右键画格内容，然后呢把它改成1秒钟好了，1秒钟的话呢这个数字要多少？1%，所以1秒的话就是100，这个地方延迟就要数位100，就是100%，就是一，有没有？那他说他这个题目设定的很有点奇怪，就是说呢1秒到 1.5 秒之间啊，之间哦，这个之间好像变成说好像没有包括，所以呢你要之间的话呢1秒到 1.5 秒，那我们 1.1 秒好了啦，1.1 秒的话就是110好了，150就超过，就变成，因为他的意思就是 1秒跟 1.5 秒之间的意思应该是不可以超过也不可以小于就对了，所以呢这个地方呢我们就110好了啦，120也可以啦，130也可以，150好像应该也可以，我是因为这个题目它的描述有点模棱两可啦，所以比较，如果按照它这个意思的话应该110就好了，我们用110好了，好不好？按确定，110